继入秋之后，家长也得要多加留意家中婴幼儿的健康了。日前就有一名2岁小男生出现了咳嗽、流鼻水等感冒症状，但是他的咳嗽声音很低沉，就像是小狗叫一般。结果居然发现他是罹患了病毒性哮吼，再严重一点还有可能会因此致命。由于秋天跟初冬是流感病毒、还有腺病毒以及呼吸道融合病毒的好发期，让病毒性哮吼也将随之好发。提醒家长们可要特别留意了。还好，喉咙不肿。孩子身体不舒服，让家长好担心，赶紧带来小儿科门诊。秋天不止感冒容易肆虐，如果是6个月大到3岁的小朋友，抵抗力相对较弱，还得当心罹患哮吼症。所谓的哮吼呢，就是呢，他呼吸会有点困难，尤其是在吸气的时候会这样，然后呢，咳嗽会像狗在叫，这样很粗糙的声音，然后呢。通常也会伴着发烧啦、流鼻涕一起来。小儿科医师解释，哮吼症是受到病毒感染，导致喉咙会咽处以及声门下气道发炎肿胀，导致呼吸道狭窄，让病童出现声音沙哑、吸气时喘鸣，甚至在咳嗽的时候会有像是狗吠的声音。经常好发于季节交替，临床观察，秋天、初冬时期，患者大约会增加2到3成。所以秋冬天的时候呢，因为天气一下冷一下热，我们身体的免疫力会比较差。身体免疫力比较差的时候呢，你就容易受到病毒的感染。开学了哈，那我们一般来讲会比较少户外活动，都在室内，那互相传染的几率会变高。医师提醒，哮吼症其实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尽管经常在夜间恶化或发作，但通常1周内就会痊愈。传染途径与一般感冒相似，都是透过飞沫以及接触感染。提醒家长照顾小孩，记得多洗手，保持卫生，才能避免哮吼症找上门。记者陈子凡、林米江台北报道。